我说过了，拳要用力，腿要稳。老红，我是来和你赔罪的。那天我口气不好，你哟，孙大爷来了。哎呀，我以为孙大爷踢进温柔乡里再也来不了了呢。你听我说，来，我们继续练六，拳要紧，手臂要用力，这样才能战胜敌人。 到底要干什么呀？后背挺直，目视前方。来，切！我说过多少次了，膝盖不能绷得太直，膝盖要活而不软，只有这样才不会让自己受伤。雨虹，你听我说。看我的！看到了吗？就是这样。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 怎么了？怎么眼眶红了？对，你进沙子了，继续练，来。啊，好。别委屈了。一、二。我何必来向他赔罪？明明是他做错了，我凭什么要赔罪啊？ 可他不愿同我说话，我为什么会觉得难过呢？我这是怎么了？